神州浩土，广汉无边。千载以来，正魔两道争斗无休。100余年前，魔教厉兵秣马，入侵中原大地。 解除了上古神兵诛仙剑的封印。正魔大战。 以青云大获全胜，魔教全面溃败而告终。魔教从未放弃过入主中原之念，哪怕人世间时光流转，沧海桑田。来呀，追我呀！别跑，快点啊，笨蛋！站住！来了！ 你追到！再快点儿！看我抓住你，看我怎么收拾你！你先抓住我再说。站住！哎，别跑！站住！二叔，来！哎呀，抓不住我，这边！哎，来呀！看，那是谁啊？小凡！哎呦！你站住！你跑不了了！ 抓到了！我让你跑！放开我！这样的小凡，怎么？你给我站住！我还抓不到你，抓到你了，还想跑？想抓我，没那么容易。你放开！说，服不服？不服！不服！我不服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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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怎么了？放手！把手放开！放开！金宇，你没事吧？金宇，小小年纪，戾气怎么这么重啊？他好像不是咱们村的人。你的手好像受伤了。
别和陌生人说话，快走，咱们快走。张大哥，早啊！走，走。早啊！小凡，对不起，刚才我也不知道怎么回事，你没事吧？没事没事。哎，对了，刚才那个人好像受伤了吧？哎呀，咱们别管他了，谁知道他是不是好人呢？咱们回家吧。嗯。小凡，小凡，出来吃饭了。小凡，出来吃饭了。哎，爹，喝酒。小凡乖。看，咱们小凡长大了，都知道孝顺爹了。小凡呐，这2天有没有听娘的话呀？有啊。哎，你脖子怎么红了？是不是又跟人打架了？没有，我和靖宇闹着玩呢。又出去淘气了吧？听娘的话，在外面玩的时候啊，可要多加小心啊。嗯，来，赶紧吃饭啊！我给你买上。哎，小凡吃菜。靖宇。谁给这孩子下了如此险恶之毒？靖宇，别吵了，他中毒了，需要疗伤。靖宇。阁下武功高强，可是用这么大的力量去对付一个无知的小孩子，未免也太失身份了吧？你无路可逃了，你知道我想要的是什么？速速给我交出来，我就饶了这2个孩子的性命，否则，这个村里都是凡人。
大叔，他没事，他的毒我已经帮他解了，你放心吧。不会有事的。静宇，静宇，静宇，记住了，一会儿外面不管发生什么事，都不要出来。好。静宇，你没事吧？静宇。七位蜈蚣，天下剧毒，请问阁下，与炼血堂有何关系？仙兽偷袭，再中剧毒，还有这身手，天鹰阁普之果然名不虚传。过奖了，阁下就是奔我的嗜血珠而来，何必故意？想不到，果然被他说中了，仍要吃这3日必死丸。这厮一定会回来杀人灭口的。看来我只能
能把你们送到青云山，才能救你们的性命。若是传给他们天音功法，再把人送入青云，说不定毕生的夙愿就能够达成了。这孩子资质极好，但是戒备心太强，怕将来会受到师长的瞩目，藏不住这秘密。不妥，这孩子倒更为合适。大叔，静云，放心吧，他没事。孩子，我就想问问你，为什么又回来了？因为我看你受伤了，我给你拿了药。坏人被你打跑了吗？坏人已经被打跑了。谢谢你，我现在已经不需要了。我问你，你想不想跟着我学本事？我想。可是我爹不让我打架。不是打架，是抑恶扬善，行侠仗义。好啊，好。今晚之事，你不能对任何人说，就算是父母也不能说。学到的本领，不到生死关头，千万不能施展，否则会有大祸。你懂了吗？想不到，在我死之前，还能收个徒弟。件件祸事，均由于此物引起。孩子，我把这颗珠子交给你，找一个无人的地方把它给扔了，千万不能让人看见。这件事不能告诉任何人，尤其是你至亲至爱之人。小凡知道了。你没事吧？要不我给你找大夫。孩子，看来我们是上天注定的缘分呢。你我有师徒之缘，可不知道将来。这样吧，你起来给我磕3个头，叫我一声师父。师父。
爹，爹，娘，你们，爹，娘，爹，爹，娘，爹，娘。 清月，我们以后怎么办？我不知道。你们准备好了吗？生者祭也，死者归也，节哀顺变吧。 跟我来，几位师尊想要见见你们。青云门是当今天下第一的修仙大派，寻常人是进不来的。掌门愿意见你们，也是你们的缘分。走。萧大哥，这里是？这里就是通天峰的入口，跟我走吧。 这里呢，就是虹桥，桥底下是万丈深渊。哎，小心，掉下去可是会没命的。
没事的。拜见灵尊。灵尊，他们乃是几位师尊特意召见的。灵尊是1000年前我派青叶祖师收复的上古异兽，名叫水麒麟。当年，他跟随青叶祖师一起光大青云，降妖除魔。如今则是青云的镇山灵兽，我们尽称他为灵尊。我们走吧。参见师父，各位师叔。鬼呀！鬼呀！二叔，二叔，鬼呀！二叔小凡啊！二叔，二叔，二叔，你怎么了？二叔，鬼呀！二叔你怎么了？二叔，我是小凡呀！二叔，我是小凡。干嘛？二叔，你看着我，二叔。都是鬼呀！二叔，二叔，我是小凡。二叔，村里人都怎么了？二叔，二叔，我是小凡。村里人怎么都死了？你快说呀！怎么回事啊？鬼呀！二叔，二叔，干嘛？你怎么了？我是小凡呀，你不认识我了吗？鬼呀！二叔，鬼呀！二叔，鬼呀！你快说村子里怎么了？太可怕了！二叔，二叔，你说话！二叔，村子里是怎么回事？人是谁杀的？都是鬼呀！二叔，你回答我，你说呀！二叔，你不认识我？将这位老者扶下去。我是小凡啊！二叔，你说话呀！二叔，二叔。真人，我俩年幼无知，突然遭此大变，不知该如何是好。您老人家是神仙，神通广大，能知过去将来，您一定要为我们做主啊！真是可怜的孩子，我不能知道过去，但是你们长久居住在青云山下，我们青云不会置之不理。你们是怎样逃过这场劫难的？昨晚我吃完饭后就上了床，一觉醒来却发现自己在草庙村外，和小凡一起。那这中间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？小凡，你说。
我只记得有一个黑影飞进鲸羽家，然后灯一灭，我就什么都不知道了。一定是魔教。这几年来，鬼王蠢蠢欲动，想要一统魔教。而且除了他以外，还会有谁这么丧心病狂呢？人死不能复生，我看这件事情也不是一天两天能够查清楚的。依我之见，还是从长计议，慢慢查明白。现在当务之急是这两个孩子该如何安顿。只能是徒添悲苦。言之有理。哎，李星宇啊，不如师兄啊，你就……我看这小子跟我命中有缘，不如就让他拜在我的门下吧。你朝阳峰门下200多个弟子，难不成个个命中都与你有缘啊？我大竹峰只有6名弟子，再说了，这人是我带过来的，怎么挑也该我先挑吧。田师弟，我看这件事情和人多人少没什么关系吧？现在良才难求，我们的后辈弟子当中，有没有什么可以成大器的？我看不如这样，按照每座弟子人下的实力来选。师傅，小凡他……田师弟，你不是也说过吗？这人是你带过来的，我看不如就让他拜在你的门下。哎，好，各位师弟，那这件事情就这么说定了。林金宇，跟我走吧。
肚子饿不饿？小凡，要不要先洗个澡？小凡，大师兄、三师兄，咱们来打个赌，小凡是想先睡觉还是想先洗澡，都可以下注啊！停！还有没有同情心了？不要欺负他行吗？我们没欺负他呀。来，咱们先认人，我是你师姐田灵儿。宋大人、胡大义、郑大礼、何大志、吕大信、杜必书师兄，叫师兄好。师兄好。宋大人，大人师兄好。吴大力师兄，吴大义。前面几个师兄呢，分别是仁、义、礼、智、信。六师兄的名字啊，最好记了。冯笃必书，叫他必书师兄就行了。你看你这个小丫头。师傅，爹，娘。仁义礼信书，你们几个在做什么？我们在和新来的师弟说话呢。新来的师弟？哎呀，灵儿啊，我怎么没有看见新来的师弟啊？哎，快叫师傅！拜见师傅。好，看来我家灵儿真的是长大了，可以收徒弟、做师傅了，是吧？你们师傅还在气头上，先不管他。大人，安排个房间，让小凡先住下。是师娘。走吧，走。其他的留下，考教功课。啊！偏偏让他去啊！大师兄真是运气好。来，我们大珠峰不比其他六脉，几百年来弟子最少。师傅呢也是心急，希望我们成才，你别难过啊。这边，就是这里了。来，这人少也有人少的好处，起码房子宽敞，一人一间。哎，郑师兄，我叫宋大人。来，进吧，都收拾过了。小凡，山居清苦，你年纪小，可能会觉得孤单，以后很多事情得靠你自己了。不过你放心，如果有什么要帮忙的，尽管告诉我和其他师兄啊。谢谢大师兄。哎，大师兄，师傅是不是不想收我？怎么会呢？哦，对了，你会什么手艺啊？千万别说赌钱啊，我们都被老六给赌怕了。做饭算吗？那真是太好了，以后终于不用吃老六做的饭了。哦，对了，等你有时间做点好吃的给师傅吃，他一定会喜欢的。我看还是让林惊羽拜在苍松师弟门下吧。可是这位张小凡，
田师弟，我看不如就让他拜在你的门下吧。我怎么没有看见新来的师弟啊？看来我家灵儿真的是长大了，可以收徒弟、做师傅了，是吧？我把这颗珠子交给你，找一个无人的地方把它给扔了，千万不能让人给看见。苍松这么肯定是魔教所为，此事我倒不这么想。无仇无怨的，他们为什么要跑到青云山下，杀这么多的百姓呢？更为蹊跷的是，偏偏是这2个孩子逃过此劫呢。也许是有人想用人血来练什么邪术。这倒是有可能。魔教中有个门派，名叫炼血堂。掌门师兄打算怎么查？掌门师兄已经把萧逸才给派出去了。不过我感觉，魔教中人很快还会再回来。小凡，哎，你怎么来了？白天我不应该把你一个人留在玉清殿，师傅说你已经被田师叔带走了，我实在担心你，所以想偷偷跑出来，混进大竹峰，没想到你也出来了，你是不是想起什么了？啊，不是，我什么都没想起来，我。静宇，你快走，不要管我！静宇，静宇，静宇，师傅！师傅，小心，师傅！你不要伤害我师傅！小凡，师傅，靖宇，靖宇，你醒醒啊，靖宇，靖宇！喂，他只是晕过去了。追杀你的黑衣人是什么人？哎，此事说来话长。师傅，行了，谁让你下山的？不要命了是吧？我对不起，我以为魔教还会回来，我想进村去打探情况。我说啊，你这个弟子还真的不错。嗨。小凡，你快走，不要过来！
昨夜你遇到的黑衣人，乃是魔教的奸细，幸好被你田氏叔一剑把他重创了。他逃下山去，想必是不会再来了。这件事情你就不要再声张了，以免门内其他人人心惶惶。莫非那黑衣人就是杀我爹娘的仇人？为师且来问你，如果真的是他，以你现在的能力，能报这个仇吗？恨，是不是啊？可再恨又能怎么样呢？有些恨，它能够消磨你的意志；可有的恨，却能够激励你、磨砺你的意志。为师的这些话，你要好好的想一想啊！来，把这碗药喝了。谢谢师傅。爹，你书拿反了，而且你能不能快点动筷子呀？你不动筷子，他死活都不让我们吃，我都急死了。今天这些菜都是老六做的，这太阳可是从西边出来了啊！师娘，你果然猜错了。老六，愿赌服输啊！我自己来吧，你快去吃饭。你就坐在灵儿旁边吧。快尝尝。吃吧，豆。好吃。太好吃了。师兄，你这个好吃。就是六弟的手艺根本没法比，是吧？我跟你们说，我们真是捡到宝了，终于来了个大厨啊！自己做的多吃点，以后做饭呢就交给你了。六师兄做的饭我再也不吃了。吃啊！不易。慢点。不易。哎呀。
张小凡，你为什么要入我青云门？我想学本事。学本事？为什么学本事？为了给我爹娘报仇，给乡亲们报仇。大好的男儿，不思进取，驽钝不堪，冥顽不化。你看你现在，一肚子的仇恨，满身的戾气，和屠逆全村的邪佞之徒能有什么区别？天地间，浩然正气长存。若是想入我门下，一定是为天地立心，为生民立命，为往圣继绝学，为万世开太平。一个不懂得守护民生之人，只知道一味的报仇，这样的人，我是不会收他为徒的。张小凡，你还是早日下山吧。师父，师父，师父！小凡知错了，我不会像您说的那样的。怎样？我学了本事，一定会维护正道，我一定会守护天下苍生的。哇！小凡，去砍竹子。啊！小凡，砍竹子去。砍竹子？小凡，入大竹峰呢，先要砍3年的竹子。啊！好好砍，师兄们要练御剑去了。乖。啊！去！砍竹子。青春年华，比梦还长，比心还要亮。师弟，别理他们，嘚瑟。师姐带你飞过去，师姐也要砍竹子呢。乘风破浪，万物皆是眼底，沧海一方为我们努力呐。人生下只在云上。少年傲立青云片，师弟别怕。热血初航，心无旁骛一朝征服世间。那是年少感谢青春的驻足，志在千里，喜悦与征途。出剑之时，要目不斜视，你要用心出剑，而非你的眼睛。
眼睛是留下来观察敌人的一举一动的。手臂要高一些，手腕要用力。师傅，师傅可有烦恼？弟子能否为师傅分忧？青羽啊，你进到本门来有多长时间了？到今天，刚好6个月。刚好6个月，用这么短的时间练成本门功法的第1层境界，自本门创派以来，也只有2个人能做到这么快的速度。那，另外1个人是谁啊？怎么，你想知道他是谁，和他一较高下吗？难不成，那个人就是师傅？景宇，你是百年难得一遇的奇才，可有的时候也需要停下来好好的想一想。如果是太过冒进了，可并不是一件什么好事啊。心里面还在想着报仇。萧逸才已经奉了掌门之命，前去探查魔教的动静，还有草庙村一案的真相。我相信在不久的将来便会水落石出。可到了那时，你家仇得报，也便失去了前进的动力。届时你该如何自处呢？我懂了，师傅。得空，你要帮着为师处理一点这门内的事务。毕竟你不是为了报仇才活着的。为师希望你能像别的师兄弟一样，偶尔过过自己想过的日子。是。
哇！我成功了！我终于成功了！恭喜师弟！6个月来第一根终于砍断了。这黑节竹坚硬无比，一般人砍不断的。师姐，我是不是很笨啊？爹让咱们砍竹子，是为了锻炼手腕和身体的基本功。不过，像我这样6个月才砍断一根的，只有我一个吧？学海无涯，勤力为舟，有什么关系呢？爹也说过了，修行贵在刻苦，就算再苦，也要坚持下去。资质差的话，就多练练，勤能补拙嘛。嗯，我知道了。现在就让师姐来教教你吧。好，来吧，师弟。虽然法术没什么进展，可小凡这身手倒是练得还不错。大师兄，你干嘛呢？没事没事，你们饿了吧？师兄给你们烧水劈柴去。小凡，早点回来做饭啊！走。哦，小凡，没关系，勤能补拙嘛，慢慢练习就好了。嗯，走，我们回去做饭吧。小凡，走吧。好，走。师兄啊，你说小凡为什么就练不会这个法术呢？他怎么能和我们比呢？这第1层法术练了3年，这第2层不才2年吗？没什么进展，也很正常。六师兄，刚才是不是你在捣乱啊？哎，好了好了，我不也是为了帮助小凡，给他打打气吗？谢谢六师兄。装吧你就装啊！
肯定又是拿小凡赌钱了，对不对？哎，师兄刚刚帮你了，对不对？是啊。哎呀，借点钱呗。钱？哎，我说老六啊，小凡都没下过山，哪来的钱啊？师妹，你借我一点呗。哎，哎，谢谢师妹。借钱干嘛？你会那么多法术，有没有修仙门派的自觉啊？你们是知道的，按照青云旧例啊，凡是弟子修炼到第4层功法，那就要去下山游历一番，去搜寻具天地灵气的良材宝物，练就自己的法宝了。唉，可这山下不比咱们青云门啊，吃饭、睡觉、住店，哪儿不花钱？哦，我总不能说我吃饱了饭，我御剑飞走了吧？大师兄，要不我没钱啊，我的钱都让文明管着呢。切，这么没有义气！别废话，劈柴。劈柴。师姐，师傅不让我们下山，这样不好吧？哎呀，来都来了，不是说好了要给六师兄换点钱当盘缠的吗？哎，胆子大点儿，有我在，没事儿。你把师傅半个田的灵草都给铲了，回去咱们死定了。不怕，我爹要是问起来，我们就说被后山的野猪给拱了。嘿嘿，走吧，走。我们就在这儿吧。走啊！哎，师姐，行吗？哎，你看啊，各脉弟子都在这里采买，所以啊，没有人会注意到咱们。哦。哎，开始吧。啊？喊一喊啊！哦。卖仙药仙草了，卖仙药仙草。声音这么小，谁能听得到啊？大声一点，大声一点，来，大声点。卖仙药仙草了，卖仙药仙草。哎，您看看，哎，您看一看吧，卖仙药仙草了。乖啊，师姐先去逛一逛，一会儿就回来啊，一会儿就回来。卖仙药仙草了，卖仙药仙草。哎，看一看了。多少钱
啊！喂，太多了，在哪儿呢？前面。喂，站住！站住！别跑！上来！站住！别跑！下来！你给我站住！别跑！给我下来！小凡，别跑！站住！别跑！给我站住！别跑！你是庆玉门的人？你是谁啊？为什么拿石头骗人？赢钱收气，当面点清，过后概不负责。你自己没看清楚啊？问谁啊？快把东西还给我！想要啊？啊！自己来拿呀！小凡，师姐，我在这儿呢！师姐，我在这儿呢！师姐。哎，师兄，你是不是也在找一个戴斗篷的女孩？女孩？什么女孩？师弟，你来的正好，跟我走吧。我在找一个女孩。找一个女孩？追女孩是吧？追女孩？行啊，我教你，你帮我这个忙，我教你追女孩，保证追到手。什么追到手？我曾叔叔向来一言九鼎。好了，帮我先等一会儿啊。颜如玉，书中自有颜如玉。颜如玉是谁啊？颜如玉不是谁，颜如玉是好东西。嗯。啊！我找人去了。你往哪儿走啊？别磨磨唧唧的，快过来！师兄，我快点儿！喂，我找人去了。哎，你追什么人啊？都说了，包在我身上，一定能够追到手。哎，我找几本书，你在这边等着我啊。哎，还找啊？喂，你到底要找什么书啊？我帮你找。找颜如玉嘛。颜如玉。颜如玉就是。啊！这不行，我不能帮你找。哎，不许走啊！
小凡去哪儿了？戒律堂巡查，不会这么巧吧？我这人上不走。齐师兄，看来其他门下卖的草药都没有问题。我去酒肆那边查看。林师弟，你去颜如玉。颜如玉？做什么的？前些年开的一个旧书屋，专门收购倒卖武功秘籍，半真半假，还有一些春宫图。这本门弟子应当不会有人卖什么春宫图吧？还真说不定会有，去看看吧。这个大美人儿，一定就是小竹峰的青云第一美女，陆雪琪。哦，我先追人。追什么人啊？你不是要追人吗？看好了，看我教你怎么追美人儿。走，看好了。陆师妹，在下峰回峰曾叔叔，请问陆师妹在找什么书啊？诸子百家，医术剑谱，你可以告诉师兄，师兄可以一起帮你找吗？老板，有没有看到青云门的弟子进来？没有，我没有太留意。糟了，戒律堂的人，别让别人知道我来了。我也不想让他们知道。陆师妹，后面有一通道，你先走。别跑！